是谁？有种把老子放下来，咱俩1对1单挑。就是，道爷让你逞厉害。屁大点本事，你找谁单挑啊？打得过姑奶奶吗？大小姐，我就知道是你跟我们闹着玩呢。赶紧把咱们放下来啊！慢着，大小姐，你找他聊事儿，不用把我也吊着吧？臭小子，你大哥有难你就想溜，我算哪辈子兄弟？大哥没事儿，大小姐逗你玩呢，是吧，大小姐？要不是我替你们说话，我爹才不会见你们呢。啊，是，我知道你不是也想让陈子墨走吗？你不帮我，还有谁能帮我呀？是不是？别替火姑奶奶开心，我告诉你，我好事做到底，我要亲眼看着陈子墨走出西龙谷。哎嘿，我就知道你不会不管的。来，放下来，咱们合计合计。怎么谢我呀？你说，全听你的。很简单，姓陈的一走，咱俩就成亲，办一个风风光光的婚礼。不答应啊？那就吊在这里喂野狗。走。啊不，我有个条件。还是那些枪，还是那些子弹吧。嘿，真不愧是你爹的女儿，跟你爹一样精啊。你还没答应我呢。行，那就按你说的办。在这等着吧。哎，别，哎，我们兄弟还吊着呢。喂。贺当家的笑得可真开心啊！替我谢谢你们家小姐啊。我们家小姐可不要谢，来前再让我提醒一遍，别忘了答应我们家小姐的事儿。哎，你要是反悔的话，到时候还是那些枪，还是那些子弹，可就不好使了。哎，我们走。你笑啥笑？赶紧回家。小姐，每次见完贺姑爷，你就特高兴，看你都笑成一朵花了。去，哎，明天的事别跟任何人讲。我又不傻，这姓陈的老留在贺大哥身边，时间长了总不是一件好事儿。不过，我还是有些担心。担心什么？老爷已经明确回绝了贺大哥，咱们又背着他跟贺大哥借道，他知道后肯定会不高兴的。管他呢，我爹就是死脑筋，他不把贺大哥当女婿，贺大哥就不会拿正眼看我的。关键就是这姓陈的，这姓陈的一走，咱们就可以喝小姐喜酒啦。站住！去哪儿啊？爹，闷得慌，今天打猎。这2天山下不太平，哪儿都别去，等过了这阵风头再说吧。天天关在屋里，人都快长没了。爹，我就出去走走。不行，别以为你那点花肠子爹不知道，听爹的话。有些事情还是少去招惹为好。爹，女儿长大了，知道该怎么做。你可以不在乎自己的女婿，但女儿不能不在乎自己的郎君。古董，咱们走。来人，把他给我关起来。爹，放开我，放开我！爹，你别挂了。哼，你们2个把他给我看好了。是。爹，小姐，你不能出来。你觉得你们2个能拦得住我吗？不能。那还不赶紧躲开！小姐，如果今天你非要跨出这个门槛，我们就只有这个下场了。你们，请大小姐体谅。二爷，您的气也该消了吧？你消一个我看看。大小姐的心就从来没在我这儿，一直在星河那小子身上。二爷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
太爷是什么人都不想得罪，要是让他知道，二爷，咱要是不能把贺云峰这块绊脚石给搬开，那么大小姐永远不可能是二爷您的。就这么办。龙儿，你这哭着喊着要见司令，现在见着了，就别藏着掖着，有话就说呀。司令可忙着呢，啊！司令，我龙二，有话就说，不要拘束。司令，我有要事相报。过了西龙谷，就是龙山地盘，一直往南走，你们就能离开此期了。贺当家的，这回真得谢谢你。其实你和龙大小姐挺般配的。跟他，我们就是兄妹，跟男女之情扯不上边儿。我跟你倒是拜过堂的。我们能不能不提这件事？在我们那儿，结婚要你情我愿，还要组织批准。不是拜过堂就算结婚了。好了好了，就是开个玩笑嘛。对了，我听小刀说，你还答应了龙大小姐什么条件了？我先应着呀，咱们过龙山还得靠他呢。那就谢过贺当家的了。哎，江湖上行走，嘴边老挂个谢字就远了啊。开路。侯三郎，新河的进口的了，我看着呢。龙二，今天要是顺顺当当抓到女共党，你在郑司令面前就是头功一件。侯副官，只要您吩咐底下的人都把准星瞄准贺云峰，这头功自然归您。你的心思我明白，你要清楚，你要的是贺云峰的命，我们要的是陈子墨。没话说。到时候我一定冲在最前头，活捉那个女共党。说好在这儿碰头的，阎王婆人呢？怎么还没来啊？龙大小姐不会出了什么意外吧？屁的意外，谁知道哪缸子醋又翻了，变卦了。他不来，咱一样走。打吧，等他们走近些再说。龙二，你带弟兄们去抄他们的后路。抄他们后路，我怕是不妥吧？怎么，熊了？刚才不是挺壮气的吗？又想得便宜，又不想露头，耍我们呢？龙山的兄弟，走！
枪口抬高点，别伤着大小姐。啊！有事的兄弟们都给我住手！不听号令者，家法处置。盛楠，你怎么来了？这不是小事，你别掺和。嗨，姑奶奶的话没听明白吗？交给你了。野火！枪！枪！我，我，这就是你说的万无一失。他明明被老爷关起来了，这没错。人是龙胜男放走的，你们两个人都脱不了干系。这件事情，你们俩自己回去跟司令解释清楚。车！你干什么呀？止血。你是郎中啊？狼？我不是狼，我会止血。你不看看他伤在什么地方？你是男的，你懂不懂？再不止血他就没命了。闭嘴，这我说了算。我知道我是男性，可是这个和止血有什么关系？有关系，我告诉你，很有关系。你退后。你来，都出去！这吵什么吵？啊，有什么好吵的？出去！你也出去啊！啊！司令，我是真没想到这丫头会来搅局，要不然叫我8个胆子，我也不敢骗你啊！是司令，您是知道的。我自从加入了民团，哪次行动不是冲锋在前？这次实在没拦住。那就把龙啸天叫来吧。是。报告。司令，龙啸天求见。我问你话呢，他伤得怎么样？心疼了。你这什么话呀？慧风，我告诉你，我才是这狼耸山的压寨夫人。姑奶奶，人家受了枪伤，我不能不管不问的吧？我问你，要是刚刚中枪的是我，你会这么着急吗？你别开这种玩笑行不行啊？什么枪不枪的，不吉利。我就是想知道你会不会这样对我。你这不是抬杠吗？我问你，他伤得重不重？我问你，你会不会也这样对我？会。
坏，可以了吧？这还差不多。他暂时没有大碍，只是子弹还在体内，得尽快取出。要是发炎就麻烦了。哎，对了，我还想问你呢，你爹到底什么意思啊？一面让你偷着帮我们，一面让龙二、马金彪带着姓郑的给我下套，他是墙头草做的。我爹听到枪响就把我给放了，没我爹，你们跑得回浪耸山吗？是，谢谢你爹啊。郑司令，龙某有礼了。坐。不急。抬上来。司令，兵乃国之重器，保境安民，重任在肩。龙某别无所能，特封银元5000，犒劳国军的弟兄们。为国尽忠，为民效力，军人的天职。龙爷一番美意，我替兄弟们谢谢了。这件上等青花瓷，乃元代景德镇一流制瓷大师所制，是龙某特地孝敬给司令您的。小月，把它拿到市场上卖掉，所得来的钱全部充作军饷。是。司令真是爱兵如子啊，龙某佩服佩服。龙爷又是银元又是青花，为令爱的事来的。惭愧，龙某教女无方，还望司令予以周全。杀头的大罪怎么周全？不过这次就算了，我不希望再有第二次。如此，龙某感激不尽。司令的教诲，龙某一定铭记在心。司令公务繁忙，龙某就不打扰了，告辞。不送。龙啸天这只老狐狸，是哪一方都不想得罪。就让他这么摇这么摆吧，我看他能摆到什么时候。我决定了，小道，你给我下山，去医院请大夫。哥，你不能去，你不怕郑国忠的人上山啊？何当家的，还是让我和小刀一起去吧。你啊，郑国忠的人就在山下等着你，你想什么主意不好？你要自投罗网？这样，小刀，你跟臭豆两个人去。没你。哦，等等。知道去哪儿请吗？仔细医院，那有的是艺人。请个女的回来。啊？还有女的？男的还用下山请啊？我们这哪个不是挖苦曲子的那老手？去，来，这张是洋人开的药方，别忘了啊！医生请到，上面的药也得给我备齐了。赶紧去啊！哥，画的都是蝌蚪，一个不认识啊！写什么呀？拿过来。我去，这写的不就是那些个普遍的吗？没文化太可怕了，拿给医生看，医生懂。赶紧准备下山，你拿着。哦。义父，我不该偷着去找郑国忠，我知道错了，以后再也不敢了。龙儿，你懂不懂规矩？既然敢出卖姑奶奶，8斩条中其中1条怎么写的？出卖同门者斩！大小姐，开枪吧！
开药。没错，我是出卖了你，我恨不得一枪崩了贺云峰，但我不是为自己，我为龙山。我宁可得罪贺云峰，我不想龙山得罪姓郑的。够了！接到这件事情，我本来就不想掺和，可你们两个倒好，一个给我得罪了郑国忠，一个给我招惹了共产党。这两个，哪一个是好惹的？哼！龙儿，我不管你说的有道理没道理，未经我许可你就擅自去找郑国忠，你的眼里还有我这个当家的吗？哼！来人啊！把他们两个都给我关起来，3天3夜闭门思过，不许吃喝。沈小姐关卡怎么过呀？陈天黑，我有办法。这天都快亮了，要不咱们睡会儿？有枪吗？怎么回事？站住！再跑过来开枪了！别开枪了，老总，别开枪！干什么呢？打猎的。猎的？站住！哎呀，老总，救救我呀！这个死黄脸都要杀了我呀！我要砍死你！我砍死你！你凭什么给他我砍死你！你呀！我要砍死你就喂猪喂狗！哎呀，我的！别哭了，怎么回事？哎呀，我活不了了！老总啊，这个不要脸的，他背着我去偷人的。谁让你长那么丑啊？我要砍死老总！两头打着跑我这来了！别让他滚蛋！别让他！砍死你啊！滚！我砍死你！放我出去！听见没有？小姐，龙爷撂话开门斩首，小的真的不敢啊。爹就是吓吓你们的，我以前犯了错，不也是关着的吗？小姐，今朝不同往日，您呀就耐耐性子。如果您实在闷得慌，小的给您唱段小曲儿听。闭嘴吧你！他又想干什么呀？爹，你让我出去吧！啊！你还嫌事情闹得不大呀？你要是再和他们搅和在一起，龙山就会毁在你的手里了。哼！我早就说过，那小子是个短命鬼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必须把他给我忘了。忘了他？怎么忘啊？都已经刻在心里了，怎么忘啊？从认识他的那一天起，就已经忘不了了。爹，不管你愿意也罢，不愿意也罢，今生今世他就是我唯一的男人了。你这个丫头啊，我算是白养你了。哼！爹，爹，哎，你放我出去啊！这么多白大褂，绑哪个？进去看看再说吧。下来，那枪伤到底是内科还是外科啊？可说了，内科。下来，知道路怎么走吗？郑医生，我先走了。好，再见。再见。
了，带我去好不好？小曼，回去。我去看看，又不添乱。那也不行，小曼听话，走。少爷答应了，带着你。你呀，闯上那么大的祸，这鬼子早晚要来的，还是赶紧走吧。朱家，你跟我们一块儿走。我还有事要做。少爷、小姐，你们多保重。这把刀是我爹给我的，小姐，你在他身边多加小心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你们识相的别喊啊，不然白刀子进红刀子出。嗯。你们要干嘛？我这是医院的实习医生，我身上没有钱。我们劫的不是财，要的是人。看着去。你老老实实跟我们走一趟就没事儿，啊。啊，这些东西我全要，都给我备齐了。拿着。有人受了枪伤。你问那么多干嘛？赶紧拿药。我这儿没这些药，医院的药房已经关门了。臭妮子，你要是敢跟老子耍花招，老子就在你脸上刻个记号。听见没有？我带你们去药房。走。快，紧张，来呀！妈呀，这么多药啊！啊，咱多拿点，到时候山上能用。你拿药当饭呢？知道啥病吃啥药吗？还有你，赶紧拿药！我再警告你一次，别耍滑头，治死了人，你也活不了了，听见没？哎，都说你们医院里边有鸦片，哪儿呢？臭娘们儿，你欠抽是吧？啊！你知道我刚才打的那针是什么吗？你给我打的是什么？你给我打的是什么？出！狂犬病病毒，也叫疯狗症，病发之后就会恐水怕风、精神失常，像疯狗一样见人就咬，然后烂心烂肺、七窍流血，不治身亡，无药可治。这歹毒娘们儿，赶紧把它治好，不然老子就给你放血，然后把你剁成肉酱。这病只有在病发之前打疫苗才能治，只要你们1天之内把我安全送回来，我就会治。现在，就算你们杀了我，
我也不会治的。臭娘们算你狠！你给我听好了，知道我们是干啥的吗？我们是杀人不眨眼的土匪。等把你送回来了，你要是还没治好他，我就杀了你，然后灭了你全家，听明白没有？你放心，我只是为了自己安全。等你们把我放回来，我自然会治的。绑起来，站！臭娘们，真是最毒不过妇人心。你们是狼耸山上的土匪吗？问那么多干嘛？绑！大儿，我想起个事儿，你别生气啊。有屁就放。刚才我想了想，这枪伤啊，应该是外科大夫。外科？你个憨包！那我们这仗不是白结了吗？要不咱再结一个。现在人都走光了，还结个屁呀结！你们不用结了，我就是外科医生，我跟你们走。这回咋弄？找房抓药，老办法。那他咋办？哎呀，你不是偷人了吗？你背着他过关。哎呀呀，就这样就这样。你也就那把说。哎呀呀，走，快！一会儿给老子放老实点儿，不然老子抬手就宰了你，听见没有？你们放心，我会配合你们。有消息吗？暂时还没有，我已经派情报处的人去找了。你不要太担心，小曼她不会有事儿的。我想，她会不会是去哪里见朋友去了？都是我不好，我没有照顾好她。我就这么一个亲人，不能再失职，想办法一定要找到他。是。大哥，好像不行了。什么不行了？那俩混蛋呢？非得等人死了才回来？呀呵，这妞儿不错，带回去。驻军来了，快跑！死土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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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什么？大声点，我听不见。我杀了你！杀谁？我杀了你！死土匪！死土匪！死土匪！
说我呢？不是吧？你救了他？对呀。大夫呢？来，大夫，快，快把他解开！报仇！你再动一下，死的人就是你。顺子。胳膊，胳膊，啊，我他胳膊，我要给他脱了衣服做手术，你们都出去吧。